进到室内，看到客厅采光相当好，屋内34平空间，屋龄31年，屋主才刚搬走没多久，今年缴交的房屋税就要4050元。未来台北市渴望调降单一自住房屋税率，从1.2%降到1%，税金降到3000多块钱，省了675元。更有效的让房市一个健全发展，会是调降还是说补助我们的贷款的部分，这样会比较实际。其实前行政院长陈冲在2016年起曾经多次公开呼吁，现行房屋税不合理，不应惩罚自住客，被各县市首长浇冷水。不过后来台北市长柯文哲察觉这几年房屋税大幅增加，引发民怨，决定未来调降单一自住税率，而且强调还可以再降。我们预期应该可能未来税率会降到接近0.8%的水准，但外界也猜测单一自住税率会不会因此降到零。如果说有一个县市它不收房屋税降到零，不收房屋税，那它的财政可能会支撑不住了。不过可不是所有台北市民众都适用单一自住税率，如果是前一手屋主本身使用非自住税率没有特别申请情况下，下一个买家就得继续沿用。另外楼上住家楼下店面一样不适用于自住房屋税，把房子出租赚取租金更不符合自住条件。虽然未来台北市自用房屋税率降幅不大，税金少几百块，但不无小补，能够省点钱也是市民小确幸。三立新闻林松斌、邱子玲台北报道。